呃，我给大家就是稍微聊一下，就是近来的流感，包括很多人检查什么白肺啦，又主要是咳嗽、嗓子疼，呃，然后有的呢伴随着发烧，嗯鼻塞、头痛，嗯等等这些这些现象。那我呢，要跟你们大概稍微聊一下它的这个原因哈。你只有知道大概的原因，你才知道你调的方法是对的。嗯，第一个呢，就是它因为这个跟这个季节有点关系，因为这个季节呢，就是前一段时间呢非常的热啊，就是地面甚至有一天我看到了在加拿大这边啊，甚至有那个雾气从地上往外冒啊，然后呢有时候又雨水多，其实夏天就雨水多，今年的比较湿气比较大，然后呢，本身就加上是有点秋偏冬季的这样的一个比较转换的时候，那它又有一个早晚的那种寒气、那种寒凉的这种原因，所以呢，这个综合的这些原因呢，其实是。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其实是特别是跟个体，为什么有的人就比较重其实跟个体有点关系，跟特别脾胃偏弱一点的，然后呢就是水湿比较重的，然后特别是夏天呢，有的时候呢又没注意去保护，然后吃太多的那些寒凉水果等等，就是比较稍微伤脾胃、稍微水湿比较重的，那么这种的话呢。就会更容易得这个现在就是这个，白肺这些现象。那它的原因呢？首先得一个一个的大概讲讲它大概什么原因嗯，这个嗓子疼呢，它不是像那种慢性的咽炎这个嗓子疼呢比较有的叫刀片嗓就是嗓子很痛。它其实呢，是应该是一个肺和胃气的不降就是肺和胃气往上升腾那种火气升腾过，然后那个是一个火的问题聚集在嗓子这个地方，所以它就会红肿就会有发炎的，就是那种现象那种痛。还有呢，就是发烧。发烧是什么？发烧其实就是上边上焦有淤堵，从肺部到头到脖子这一块，其实有一些淤堵在这里边。它这个气呢一直往上顶在这儿，发在这儿那么它就会容易发烧特别那个我们叫这木气太过肝气太过的，然后它就会影响肺，在肺里边有一些积累这些聚集在此处它没有流通下去，所以它就会导致这个局部的上边的这个压力比较大那个就是有这个淤热在上边那么还有呢就是咳嗽鼻塞咳嗽就不用说了，咳嗽呢是这样的，咳嗽是肺有两种，一种的话呢就是有干咳，咳嗽就是有痰、白痰、清水、清痰这种的话基本上就是以肺部的寒和脾胃的虚脾寒、脾湿这些有关，那基本上就是用热敷温敷这个后背、肺腧拍打前边这些就会都有很好的缓解。当然温肚子一定要加温肚子，热敷这个后边热敷，前面肚子热敷。但是呢，有的一种呢是比较深层的咳，特别有时候吃了西药有一些，西药就不是说完全不好它有它的副作用。但是如果你出现的有一种呢，就感觉是在比较深层在很深的地方，其实那是跟下边的就是脾胃受伤，那么那个痰比较深有关其实也是则在中焦脾胃的问题。
然后呢就是它那个干咳是因为水呢下边没有温度，它没办法把氢气给蒸化上来啊，脾气升上来，所以呢就是所以成一个痰和干粘稠的，就是比较干了那个地方哈，上边的那个热比较过啊，干了。那还有一个呢，就是说刚才我讲的肺和胃的不降，那胃不降呢，造成胆的不降，我们叫做那个叫甲木乙木啊，乙木就指的肝，就肝气往上升，升了以后呢，那个胆要往下降，它要降下去啊。那它不降下去呢，就是眼睛有时候也会红啊，上边有一些疹啊，这就是木气有点太过或者有痒啊这些现象啊，包括甚至于咳嗽，咳嗽的一部分呢，一部分来自于其实是因为就是这个地不能收藏啊，阳气不能往下收藏。那个就是肝气生发的比较过，然后降不下去啊，这就是说，比如说气温比较高那个地温比较高，那个热就从上边有雾气啊往上走，那么这种的话就会跟那个叫木气生，它其实跟地球也有关啊，不光是人的身体，它是整个地球的这个影响，那都会有对人都会有影响。那么另外一个就是因为秋偏冬嘛，偏凉偏燥啊，上边本身肺部呢，相当于会偏燥。另外一个呢，就是说，它会偏凉，那偏凉的话，后背呢就容易受寒啊，一受寒，膀胱经一受寒，它就直接毛孔一堵塞住了啊，上边就是后背不能够流通，那就是郁热啦，什么那个。这些咳嗽啊，这些症状就会出现。然后还有鼻塞呢，鼻塞和头痛其实是有相关性的啊。那个鼻塞呢，那里边有一些黏痰浊啊，我们叫阴占阳位，就是这些阴的东西本来应该循环下去，有阳气把它循环下去，可是它现在堵在这里头，它堵在这里边呢，它就会对这个头部的这个空腔里边有造成压力啊。有的人其实耳朵不舒服，眼睛，因为它都是有相关的，喉咙不舒服啊，都有相关性所以呢，就是说清气上不来，因为它堵在那儿了，那其实也是跟中焦脾胃有关，也就是胃没有降下去堵在那儿没有降下去，然后脾呢清气呢没有足够的温度把它升上来。或者是水湿特别重啊，有的时候你看一个人的舌苔上哈，不是说光有齿印，是身上那个舌面上是水汪汪的，那就是水湿过重，那就不是因为完全脾虚的原因，是更主要它是水湿太重，是困住脾了，所以那时候也要泄水啊。所以就是根据这些大概的这个生理和病理的特点我给大家出一点建议方吧。因为老师说你要自己去按穴位按推呢，可能就是要涉及的方面比较多，可能操作起来呢比较麻烦一点。那你要简单点的话呢，就可以拍打脾胃经哈，就是小腿的那个胫骨的外侧和内侧拍打。如果是泄水，那你就要什么三阴交啦、地基阴陵泉呀这些地方，就是重按来泄一下水水是重的。然后否则的话，就是直接就是轻轻的拍打，让脾胃经功能好一点就可以哈。当然如果是胃部有堵塞，平常的话我们一般都会看一下那个舌哈，在中焦呢稍微有点凸，那么就是中焦有点堵塞的话，一般会建议捏一下里内庭，就脚丫子你可以建议捏脚丫缝对这个也是会非常有帮助的，就是从小指头到大指头这样捏。稍微简单点的，我给大家推荐一个，就是空间医学的小方的茶包哈。这小方茶包呢，你看着挺小的，这个方挺小的，量很小，但是它其实还是挺好用的方而且呢安全也没有什么特别的那个什么太大的什么副作用或者的。是比较安全的，是系统的全身系统的调理的一个方。那气机一动就这样把后边稍微往下一循环就这样把它从前往后这样给它一循环，把这个后边的热，把这个堵塞打通一点，
把这个热呢余热稍微降下一些去。那同时我们还加了一点点弄脾胃的啊，调脾胃，把中焦的脾胃的这个堵塞呢稍微掏空一点，让这个气机容易升降，比较恢复它自己的正常的一个状态。那么把肺部的这个压力呢给降低。那么这里边比方说佩兰哈，主要是考虑到这个水湿比较重，那么焦三仙，焦三仙最主要是把中焦脾胃的这个这些，因为夏天的脾胃弱呀，吃东西不注意啊，造成的这个堵塞给稍微顺一下。然后板蓝根呢，因为肺那个秋季稍微有点偏燥，上焦这个地方容易水气稍微差一点，就跟那个柏油路表面那个太热撒一点点水那样，它没有太多的副作用。但是它不会造成什么水湿这个问题啊。然后麻黄、桂枝呢，最主要是打开这个细胞啊，让这个余热呀，让这个身体这个循环让细胞的开合比较好一点。那么赤芍呢，对于这个阳气、肝气往上升发，不能往下降同时稍微有一点点淤血这个情况会非常有帮助。独活和公英和香附呢，它是一个整一个人体的一个公转系统就是气往下降，然后再升回来，再降回来它也调了，同时香附也同时调了中焦脾胃。那么这里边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浙贝你也可以用川贝，川贝就比较贵一些，其实也没必要用浙贝也可以。那用浙贝呢，把这个那个肺部的这个压力这些痰阻这些东西呢，稍微清理一下。所以大概的这个方的思路就是这样的你们可以可以买了喝一点点喝一点点就是调理呀，还有就是包括这个包括调理，包括预防，其实也都很好。那一家子就都喝几口就可以了，非常清淡非常好喝它这个不像传统的那个中药比较难喝这个呢其实是非常好喝的。反正你们自己可以买一点试试，但是呢，如果实在不好买，有时候他们嫌那个药店嫌太少了量，他不给打粉也不给包，一弄就太多，反正也是看你们了。如果有需要呢，也可以到我们诊所去预定我们可以做一部分给我们的客人。好吧，好，就这样，希望对大家有帮助